延平北路的迪化游泳池不对外营运，闲置了好长一段时间。但是台北艺术中心主任王孟超他灵机一动，把游泳池的空间翻转变成了排练场。游泳池原本就挑高6公尺，完全没有柱子。大家想象一下，没有水的游泳池是不是跟剧场空间很像呢？以前表演团体要进剧场测试灯光、舞台设计等等，可是通常时间非常紧迫。经过改装之后，演出团体可以先进来做所有的测试，给观众更成熟的作品。这里的游泳池没水，但却为表演艺术团队注入了活水。这是已停用的迪化游泳池，在2015年5月，它将整修后对外开放，成为台北艺术中心的试演场。王孟超说，挑高6公尺的高度，几乎让所有的制作都能够在这里完成组装试演，让表演团队有更多的时间能够进行调整，呈现更完美的演出。对台北甚至台湾的一个表演艺术团体来讲，大家看到这空间都是觉得棒得不得了，因为大家都在一个狭小的空间，一般的房间不是不够高，不然是不是够宽，不然就是有柱子，大家都是只能因陋就简的去想象将来上舞台的情形，所以对一个大型演出来讲，它的要把东西全部都在一块，只有进剧场才有可能，可是进剧场往往时间不够。大游泳池整体空间有38公尺长、25公尺宽，高度更是现有排练场无法达到的。而原本的儿童游泳池经过改装，就变成了适合小剧场作品的试演空间。好，那儿童游泳池本身大概空间有13米×14米，一样挑高6，所以那个是一个小剧场，整个在那边场试装试演的一个理想空间，几乎所有的软硬体的布景都可以在这边组装起来，甚至连现在大家流行的多媒体啊、投影啊，连那个投影的空间距离也都有，所以它将来是一个非常理想的所谓的试演空间。王孟超说，这么大的空间在台北市绝无仅有，做舞台设计出身的他善用游泳池原有的配置，像是泳池四周的扶手就变成了舞者的把杆，泳池的排水沟槽也可成为电缆线通道，原有的淋浴设备也直接可以使用。为了让台北试演场更符合需求，原本规划铺设枫木地板，改用较低价的三甲板。王孟超说，要让来这个空间的人可以直接施工组装，三甲板坏了就换，团队可以更自在地把舞台搭建起来。但王孟超也提醒，这个空间不是用来编舞或是排戏，而是要提供整合表演各个部门使用。你要进剧场的前一两周，你要把东西通通把它合成起来，把所有技术的元素跟你的所排列的东西、空间、布景全部合起来的话，来这个地方，给你一周两周时间，你把它弄好，然后再进剧场。台北试演场未来将成为表演艺术团队的创意基地，让节目有充足的暖身试演，反复修正，呈现最完美的一面。